我爱北京天安门。好，现在跟我读啊，一起读，预备，起。我爱北京天安门。对，张小柱，你来读一遍。你来读。我爱北京天安门。对，坐下吧。秀，你来读这个字，读一遍。爱。对。我爱北京天安门。好，坐下。燕子老师。我给你们联系了一下，玉泉矿泉水厂就在我们部队旁边，他们的设备和管理都是一流的，连许多中央首长也喝他们产的水呢。你这次去可以参观一下，建立联系，有问题尽管向厂长说。厂长说了，你们那儿的水质好，他愿意帮你们投一个联营厂。真的？那可太好了，乡里要是知道了肯定会高兴死了。今天你和孩子住在部队招待所，明天就去参观一下。我陪孩子上街去转转，给他买些书包什么的用具。我真不知道该说什么，我替孩子们谢谢你了。又不是我一个人做的，这是部队领导和全体战士的决定。还有，孩子的教育也是我们部队的事嘛。那他们大伙儿都好吗？肖楠和陈瑶有时拌拌嘴，可第二天又好了。陈瑶是个永远长不大的孩子。还有呢？还有，成功的伤已经好了，陆平常到医院去看他。还有呢？还有，我们马上要开始一次军事大演习。还有呢？还有。你呢？我。我很简单，正在研究坦克自动瞄准系统。现代装甲部队最重要的就是射速、射距和精确度，尤其在行进中的射击精度，外军都已经装备了全自动激光瞄准设备。就这些？是啊，你还想知道什么？我呀，我啥都想知道。村长，水文站就拜托给你了。放心吧，向部队的同志们问好，过个好节。